对对，你配这个人就一定会家破人亡。有那么惨是不是？他会听一个老师的话，然后就不去结婚，或者是不跟谁交往。我觉得时代背景完全不一样，因为如果你走在很不适合你的道路上，就每天就不开心，你就是到处撞到一个，你就撞得头破血流、鼻青脸肿啊，然后你就要去做疗愈，要去买很多东西来安慰自己。我们今天呢是疗愈单元，就是如果常爱听我们节目的话，应该已经习惯了。那如果没有很常听的话，应该觉得这个节目是不是有点精神分裂？就一下是在聊性，然后一下子又在聊一些身心灵的东西。不过习惯就好了，因为这是本人的兴趣，就是我觉得身体跟心灵是不能分开的。然后呢，我这一次想要做的是一个疗愈师系列的特辑。对，所以我们会邀请到一系列的疗愈师来介绍他们的服务项目，然后等于像是一个开箱，让想要做疗愈的各位比较知道要从何选起，就是比较知道说如何选适合自己的疗愈方式，因为现在市面上疗愈方式那么多种，如果不知道该怎么选起，然后也不知道说哪些疗愈是在干什么的，能够帮助到我什么，所以我们今天第一集疗愈师的开箱第一集邀请到我们的好朋友乔治。嗨，我是乔治。那乔治可以先跟我们大家介绍一下你主要在做的疗愈的服务项目有一些什么吗？我最主要的疗愈项目是紫薇跟水晶。然后我最一开始进入这个行业的时候，我做的是能量疗愈。像是怎样能量疗愈？市面上大部分的疗愈师可能都是做这种疗愈，比如说可能灵气吗？对，可能有现在很流行灵气、西塔、BAS、AC 系统，很多很多啦。但我后来就是在做能量疗愈的时候，我觉得它非常有效果。但是如果你不改变一个人的意识，就好像是你现在把他身上的一些不舒服的东西都拿掉，但是他意识没有改变，所以他行为模式一样，他接下来就是会再去制造一样的东西。我懂，就是比如说一个人他生活作息就是不正常，然后他生病了，你给他开药，你只是把他目前的病医好，可是他如果还是回去不正常的生活方式，他只是会一直在生病再生病。对，他就一直再来找你，一直再来找你。这样很好啊，这样你就是那个生意源源不绝。但这不是我想要的，你比较有良心，做这个工作的目的。你想要帮助大家改变那个根本，是不是？对，然后遇到紫薇其实也是很机缘巧合，就完全是我以前完全看不懂这些东西，然后就在疫情那2年都不能外出，我就自己看书看 YouTube， 不知道为什么我就好像会了7、8成这样。还有这样子就忽然会，就是不知道可能时间到了，你觉得是被点通了是不是？就突然看到里面写的所有东西都觉得是白话文啊，就觉得很简单，就很像你在念国小课本。然后后来呢，我就开始帮身边所有的好朋友算，算完一轮，我就发现有一些东西我还是没有办法看懂，所以我后来就是去找了一个老师正式的学这样。所以那紫薇这话就可以帮助大家改变那个根本吗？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工具，就是我觉得我刚好学会了这个工具。紫薇对我来讲，它的概念有点像是我们身心灵圈很时常在讲生命蓝图啊，对。就是每个人都会有一个很像你出生前，然后就已经架构好你要来通关什么东西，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说你投胎之前，其实你就已经选好、设定好，说你这一辈子类似这样要体验什么。对，然后这个概念下，其实你可以看到一个人的紫微，然后借由跟他对谈，你会发现说他有没有意识到他现在正在什么状态，是不是符合。他有点像这个生命蓝图，他在这个阶段他要发挥什么，或者是说他要避开一些什么，借由跟个案对谈，我可以更让他在意识层面上去意识到我可能现在可以多做一些什么，或是避开一些什么，就是更省力，就是有些东西你其实做了在你这个阶段其实没有很大的作用，你只是在可能你有一些执着或社会的框架，所以你就一直很执着说我现在一定要取得，比如说功成名就，或我一定要买房子，我一定要就是找到另一半什么的。可是可能适合他的是其他条路，对，或是你现阶段或你这一生可能要走的方向不是这样。但我觉得借由这个对谈，你可以很快的让这个人的意识回到一个
他可以发挥的最好的状态。可以吗？如果你讲有的人就是耳根子很硬，他不听怎么办？比如说你说可是你的命盘上面你就比较适合去乡下开咖啡店，然后说可是不要，我就是要在大都市功成名就。对，但就是有很多那个嘛对谈的技巧，所以你可以用对谈的技巧说服人家，是不是？我觉得是让他意识到，比如说你一直在做某些事情，它是不是结果都是怎么样？但你有没有试过去，或者是你可以给他一些建议，就是让他往某个方向去尝试一点点看看，踏出一步，在他现在其实需要去发挥，可是他其实完全不去接触的东西。但其实有蛮多个案会在事后回讯息说，像有人是我可能这个月跟他讲一些东西，然后他下个月就去当空姐了，就突然一个180度大转行。对，然后他马上就是其实没有准备很多，但他去考，然后马上就上了，然后他就当上空姐，然后就发现那个生活完全是他要的。原本他就想要，只是他一直没有跨出那一步，他一直觉得他不可能。但其实还有非常多例子。但我觉得就是你去调整一个人的意识，让他不会再累积一些负面的情绪，因为如果你走在很不适合你的道路上，就每天就不开心，你就是到处撞到一个你就撞得头破血流鼻青脸肿啊，然后你就要去做疗愈，要去买很多东西来安慰自己，然后还是不开心。对，然后你像这样的状态，你来做完某些像我原本在做的能量疗愈，他可能就会很舒服的回去，但他可能1个月后或2个月后又不舒服了。对，所以不如改变他原本的思维的方式，或者其实我觉得不是改变思维方式，是让他意识到你现在走的是错的路，你难怪每天就是会累积这些负面情绪。像你刚刚讲到的生命蓝图，是不是如果说选择了走到适合自己的，或者说自己注定的那条路的话，就可以很顺利？不一定，不一定，还是会经历过一些挑战吗？我觉得经历挑战是必然的，因为就是你在人世间，这是一定会发生的事。对，但是你对你正在做的事情很感兴趣或很有信心，接受挑战的时候，那个心态就不一样。对，跟你很消极，觉得我就是来赚钱，然后就是遇到一点小事，你就会觉得很崩溃。就是我觉得那个会遇到挫折一样，但是你面对的态度跟你的状态是完全不一样的。OK， 就像如果我今天只是为了领薪水来做这一份工作，然后可能遇到一些小事，我可能就很不爽。可是我今天知道说，我现在做的这一件事情，然后我面对到这些挑战，是为了成就我自己真的很想要做的事情，或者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可能很有成就感。甚至你都不会觉得它是挑战，你只会觉得就是这就是我要达到那个状态前经过的东西而已。对你来说，紫微是可以帮助大家比较像是找到适合自己的路这样子。对，这比较是我个人对紫微的观点。就是你把大家的意识调整到一个他现在舒服的状态。而且其实我对紫微的观点跟我一开始自己在看书或在网络上接触到的，我觉得非常的不一样。怎么说？因为其实我完全不会去论什么吉凶好坏。你是说比如说什么？对，你配这个人就一定会家破人亡。有那么惨是不是？其实很多啊，就是很多人真的是他会听一个老师的话，然后就不去结婚，或者是不跟谁交往，或者是说他一定不在今天签约。就当然紫微上面会看到这些，但我完全不会用这个观点去。我觉得时代背景完全不一样。以前的算命师算很准，因为以前的时代背景就是大家没什么选择啊。对，你之前有跟我解释过，就是红鸾心动的时候，就是有人会来提亲，或你爸一定要把你嫁掉，你也没有任何权利说对，古代可能没有办法。对，所以说在命盘上，就很多人会看到说，红鸾心动才会遇到真命天子。可是如果你放到现代的话，以现代的男生跟女生来讲，可能你每天都在遇到人。对，所以不会有那种什么我错过了这个点，我这辈子再也遇不到人或没有办法结婚。就是如果有一个老师会这样子讲，就是我就会觉得就是什么年代？对，你真的活在现在这个年代吗？现在这个时代，大家的感情观或者是选择，就是有非常多。所以我觉得用这个去论吉凶
我无法理解。那所以以你的观点来说，就是这 A 跟 B 他们相处在一起会有什么化学作用？其实我觉得现在很多东西都在讨论这个啊，就是比如说人类图，什么 MBTI，对对对，就是我们要用什么方式跟对方相处，对，没有绝对合不来，只是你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对，你要知道怎么跟对方相处。其实只会看得到说你跟这个人会有什么化学作用，比如说传统的会说这个人就是很带财，或者是说这个你会比较爱他，但我觉得这个借由了解这些东西，然后去跟对方相处。比如说你知道你很爱钱，可是你们组合在一起的时候，钱并不会增加，就是他可能不是那个带财的对象，那你不必对他抱有这个期望你就不会觉得说为什么跟这个人在一起之后钱花特别凶，但是他一定有带来很好的地方啊，对啊，所以你就是我觉得那就是完全就是看说我们怎么相处，就不要对对方有错误的期待耶。你刚刚讲到那个红鸾心动这件事情，以你的解释来说会是怎么样？你会遇到一个比较深刻的对象，不一定说你就一定会跟他结婚，也不一定是，不一定。我觉得就算盘上的迹象显示，我自己看过超多这种例子，就是盘上显示就是你会跟这个人谈恋爱结婚，可他在这一段完全没发生什么事，因为现在其实有很多人是完全不接球，所以跟你的个性也有关。对啊，我觉得是在现代你就是有这个选择的权利。OK， 或者是说我会跟很多传统上来讲，你会看到说这个人可能这5年或这3年都不会遇到传统定义上的真命天子或真命天女，就是那个能为他带来很深刻的 touch 到他灵魂的那种对象，灵魂深处的对象。但是如果在现代的话，难道你不能在这3年跟5年之间都开心的谈恋爱就好吗？也是可以啊。对啊，你有要遇到每个人就要娶她或嫁她吗？对，而且如果你今天就是交往了一个对象，他没有真的 touch 到你灵魂深处，可是你就想嫁他，那也可以啊。对，那也可以啊。这在现代来说就完全是可以对，就想要一个稳定或者是让你安心的对象，那也可以啊。对，所以我不太会用那种观点来看待这个人不是你真命天子，然后人家明明交往的好好的，然后就那我分手好了这样。其实疗愈都一直在讲一个观念，就是你不要把你的力量交给别人，就是你应该要让那个人活在他的轨道或者是路上面去创造他自己的东西。所以我不太会去告诉别人说就是你应该要怎么做。我偶尔会遇到啦，我觉得就是可能缘分，所以我遇到的来找我的算紫微的人大家都蛮开放的，偶尔会遇到那种就是他会问你说那我这个工作该不该去，或者是说这个对象我到底要不要跟他交往下去。但我会觉得没有任何一个老师可以跟你盘上可以看到某些迹象，那我就是会照我看到的告诉你状况是怎么样。但那个选择的权利我觉得你永远不应该从一个人身上把它抽走。对，所以我也不是很能接受，就是如果有一些老师会告诉你说这个一定不行，或这个一定好，因为你自己的决定你要负责任啊。如果说这个老师跟你说不能交往，然后你分手了很后悔，或者他说好的，但你身边一定我不知道你身边有没有，但我身边有啊。什么？你说就是真的有这种例子啊，就是会告诉你说不要住在这边，或者是说不要跟这个人交往。就有人真的就会分手或离婚，或者是说婚前决定不要结婚。这有点介入到别人的业力了，我觉得。对啊，如果他的命中注定他可能就会跟这个人结婚，然后他就是会遇到一些什么样的事，那也是他自己选择，他可能想要在这段关系当中学习或处理一些什么东西。对，但我觉得这个对老师来讲也是一种诱惑。怎么说？我觉得有很多人在面对这种别人要把力量交给你的时候，就是他会没有办法抗拒这种诱惑，他就会开始下指导棋。他就会觉得我有权利去决定你的人生。就像跟朋友聊天的时候，你如果只是想要说我现在这男朋友好糟怎么办的时候，朋友就很爱开始这男的就不好啦，对，也是一种爱啦。对，但我就觉得就是当疗愈师遇到这种诱惑的时候，你应该还是要让个案很清楚的知道这是你的人生，我可以分析给你听，
但是你终究做决定的绝对是你自己。对，大家如果觉得说想要听听看比较不会那么有压迫感的那个词汇，可以来找乔治试试看。对，但如果就是非常希望我告诉你极度明确的就是说要或不要的话，我可能就是没办法。办不到，大家可能还是自己要有一些决定的能力耶，不要把你自己的人生直接就交给别人了。我比较希望的是他借由这个东西拿回他自己做决定的能力，借由看到比如说灵魂蓝图，你会知道什么东西比较适合自己，或你在什么地方会发挥的比较好。那你就去试试看。对，试了再说。好，那紫薇就讲到这边嘛。好，那然后乔治下一个我觉得也蛮有趣的服务项目是水晶的部分。你去到一间水晶店，然后你要如何挑选水晶呢？就是你就去挑吸引你注意力的，你觉得这几颗特别漂亮，然后那几颗特别丑，特别丑的那个可能也是你很需要的。